觉得今年的拼多多是最好做的一年。那么怎么去做好这个平台呢？第一个观念，店铺的评价分影响直通车流量，影响直通车投产，影响直通车里面的智能优惠券，影响直通车里面所有的点击转化能力。店铺的评价分，所以今年想要去做好店铺，想要做好拼多多，想要去做好付费，想要去做好免费，必须把店铺的评价分给它做好。因为店铺的评价分直接影响了店铺单条链接里面的所有的数据权重。第二个，你们在拼多多里面去做付费，切记啊，付费，只要你低投产拉升，只要你不是在做弱付费高投产，只要你从1优化到2，优化到3，优化到4，你切记，你优化不上去，你直通车亏钱，只能证明一个事情，你产品的利润率不够高。